哈勃太空望远镜给人类了解宇宙打开了一扇窗。30多年来，它拍摄了几十万张图片，收集到海量数据。科学家们根据哈勃收集到的数据，撰写了18000多篇论文。然而，就像其他机器一样，哈勃也需要维护。虽然哈勃就在地球身边，但黑暗的太空中充满了各种不确定性，维护一次花钱无数，困难重重。还有人类自己作妖，制造出大量太空垃圾，比如航空航天史上臭名昭著的希福特计划。美国向太空发射了4.3亿根铜针。除了这些自杀的计划之外，自从人类进入太空以来，各种事故、爆炸、意外也制造了大量的太空垃圾。据不完全统计，地球已被4500吨太空垃圾包围，数量高达1.7亿件，它们的长度一般小于10厘米。然而，不要小看这些不起眼的垃圾，它们所在的位置不是地表，而是太空。太空垃圾一般在距地面300至600公里的近地轨道上，以每秒7至8公里运动。根据轨道倾角碰撞时的相对速度，甚至可以达到每秒10公里以上，因此具有巨大的破坏力。据计算，一块直径为10厘米的太空垃圾可以将航天器完全摧毁，数毫米大小的太空垃圾就有可能使它们无法继续工作。而哈勃太空望远镜也工作在这一高度。太空史上5次危险的维修任务，宇航员冒着生命危险挽救哈勃望远镜。喜欢宇宙及科普的朋友点关注准没错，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未来的精彩视频。从哈勃太空望远镜升空开始， NASA 一共对它升级维护了5次。虽说每次维护宇航员都是9死1生，但尤其以第5次维护最为惊险，让人心惊肉跳。站在客观的角度看，他们都是我们的榜样，真正的人类英雄。让我们详解一下这些人类英雄的太空壮举。在设计上，哈勃太空望远镜必须定期进行维护。发射之后，科学家立即发现主镜有球面相差，严重降低了望远镜的观测能力。1993年12月2日，奋进号航天飞机发射升空。这次任务由奋进号航天飞机的 STS-61 航次中执行，这是最具挑战、最复杂的载人任务之一。维护总共花费了35小时28分，并创造纪录地进行了5次背靠背连续太空维修。宇航员为其更换了功能更强大的2号广角行星照相仪，进行望远镜光学系统的安装和校正工作。7名宇航员接受了近100种专用工具的使用训练。他们在10天中把哈勃整修一新，最重要的是修正了光学组件，更新了光学系统，另外更换了太阳能电池阵列和2个高增益天线、4个陀螺仪、2个控制盘、2个磁力计等等。望远镜上的计算机升级了内存和处理器，增强了哈勃的计算能力。由于高层稀薄的大气阻力，哈勃的轨道也被一次性提升到595公里以上。在很多情况下，任务完成的比预期的要快，一些突发事件也得到了妥善处理。历时10天的维修工作告一段落，宇航员安全着陆。克林顿总统和戈尔副总统向船员表示祝贺。这是维修之前和维修之后的图像对比，左侧是修复前拍摄的，右侧是修复后拍摄的。哈勃的近视眼被修好了。1994年1月13日 ，NASA 宣布任务获得圆满成功。这次承担的任务非常复杂，共进行了5次太空作业。除了 NASA 给予极高的评价外，也给天文学家一架可以充分观测宇宙的望远镜。后续的维护任务，每一次都给哈勃太空望远镜带来新的观测能力。这是1997年宇航员史蒂夫·史密斯拍摄到同伴马克里第2次哈勃维修任务中的太空照。当时马克正准备记录航天飞机照相仪的日常拍摄功能。第2次维护任务由发现号在1997年2月的 STS-82 航次中执行，移除了戈达德高分辨率光谱仪和微弱天体光谱仪，用太空望远镜成像光谱仪、近红外相机和多目标光谱仪取而代之。其中成像光谱仪有望进一步阐明超大质量黑洞。另外，替换了精细制导传感器和出现故障的工程科学磁带录音机，安装了光学控制电子增强套件，它能进一步提高精细制导传感器的精度。以一台新的固态记录器替换工程与科学磁带记录器，
更换了绝热毯和其他一些小部件，并把哈勃的轨道提升至590公里。这张照片是宇航员在任务中正在移除高分辨率光谱仪，并准备安装新的仪器。哈勃望远镜的科学仪器体积都很大，并且较复杂。望远镜内可以容纳4个电话亭大小的科学仪器和4个钢琴大小的仪器。这次维护发生了一点小意外，哈勃的一个太阳能电池板在减压时，意外受到来自发现号气闸的一阵空气干扰，所幸没有损坏。虽说任务完成的干净漂亮，但却留下了一个定时炸弹。近红外相机和多目标光谱仪由固态氮吸热器散热，以减少来自仪器的热噪声。然而安装后，部分来自吸热器的热扩散却意外地进入光学挡板，这额外增加的热量导致仪器的寿命由原先预期的 4.5 年缩短为2年。哈勃望远镜装有6台陀螺仪，负责精确定位，其中最少需要3台协同才能正常工作。1999年11月13日，哈勃望远镜的第4个陀螺仪出现故障，太空天文台进入安全模式。在休眠状态下，望远镜不断瞄准太阳，为其系统提供电力。它无法精确地指向遥远的天文目标，继续科学观察任务歇菜了。这时正是计划第3次维护任务之前的几个星期，箭在弦上，不得不发，箭却出了毛病。发现号和哥伦比亚号相继检测到布线问题，管理人员决定扩大航天飞机的布线检查和维修范围。随着发现号维修工作接近尾声，经过多轮延期的第3次维护任务终于迎来曙光。1999年12月19日，发现号的 STS-103 航次发射升空。在这次维护中，更换了全部的6台陀螺仪，一台250公斤的精细导星传感器和计算机，安装6个电压、温度改进套件。这些套件能防止电池过热或过充，并且更换了绝热垫和一些小配件。新的计算机是能在低温辐射下运行的英特尔486，比哈勃的旧计算机快了20倍，可以执行一些过去必须在地面处理的与太空望远镜有关的计算工作。第4次维护任务由哥伦比亚号在2002年3月的 STS-109 航次中执行，为期11天的任务通过5次太空行走，使哈勃太空望远镜重新焕发活力。在抓住望远镜并将其拉入货舱后，宇航员在航天飞机机械臂的协助下，安装了部分新设备，改进旧设备，以先进巡天照相机替换了暗天体照相机，安装了一个实验冷却系统，希望近红外相机和多目标光谱仪恢复工作。之前冷却剂已经在1999年耗尽，更换了新的冷却系统后，虽然还达不到预期的低温，但已经能继续工作了。在这次任务中，宇航员再度更换了太阳能板，新的太阳能板是为1星计划研制出来的，大小只有原来的2/3，除了可以有效地减少稀薄大气带来的阻力外，还能多供电30%。这多出来的电能使太空望远镜上的所有仪器同时工作，并且因为比较柔软，还消除了太阳能板产生的震动问题。此外，还升级改造了哈勃的配电系统，这是哈勃太空望远镜升空之后首度电能供应充足，保证了它可以满负载运行，充分发挥作用。其中影响最大的2架仪器，先进巡天照相机、近红外线照相机和多目标光谱仪，在2003年至2004年间共同完成了哈勃超深空场的拍摄任务。这些古老的星系是宇宙大爆炸后最早诞生的一批星系。哥伦比亚号上的7名宇航员表现完美。时间是一把无形刻刀，即使是钢铁也难以抵御它的雕琢。随着时间的流逝，哈勃望远镜就像一位老人垂垂老矣，各种设备接连失效，它已经无法正常工作了，急需维修。由于受到挑战者号航天飞机爆炸的影响和维修成本太高的困扰， NASA 一度想要放弃哈勃望远镜。然而 NASA 收到一位小女孩的来信，愿意把买午餐的钱捐出来挽救哈勃望远镜。越来越多的信件和捐款涌入 NASA， 在哈勃需要帮助的时候，他们挺身而出，用微薄之力去挽救人类之眼。社会的呼声和内部的反对最终战胜了放弃的阴霾。终于 NASA 决定对哈勃望远镜进行最后一次维修。
然而，第5次维修难度之大，危险程度之高，超乎我们的想象，史称 STS-125惊天大维修。美国东部时间2009年5月11日14时1分，在众多民众的见证下，随着主引擎的启动，亚特兰蒂斯号航天飞机从肯尼迪航天中心发射升空，人类历史上最为惊险的一次太空之旅拉开了序幕。这次惊天大维修的难点之一是太空垃圾的在轨数量远超航天飞机飞行的安全极限100%。这些太空垃圾并不是我们所想象的静止漂浮在那里，而是以每小时27200公里在运动，比飞机的速度还要快数十倍。一旦宇航员遇到一块几毫米的太空垃圾，就有击穿宇航服的可能，直接死在茫茫的黑暗宇宙中。为了避免航天飞机被太空垃圾撞到，亚特兰蒂斯采用了倒废的状态，用以保护机头、机翼和隔热层，这样使得撞击的概率下降到229%，刚刚超过 NASA 的安全标准。这次惊天维修的难点之二是哈勃望远镜的飞行轨道很高，距地面580公里。相比之下，国际空间站距地面只有400公里。执行修复哈勃望远镜的航天飞机必须飞得更高，且倾斜度也有不同。航天飞机没有足够燃料飞抵哈勃望远镜和国际空间站。一旦亚特兰蒂斯号航天飞机有个3长2短，宇航员没有能够紧急避险的地方，它无法飞到国际空间站这个临时的太空紧急避难所。另外 ，NASA 担心维修望远镜的时候磕到航天飞机的防热层，怕返回时重蹈哥伦比亚号的覆辙。为了以防万一，太空总署部署了另一艘航天飞机奋进号，与肯尼迪航天中心 39B 发射台作为备用救援，随时待命发射。按照 NASA 的计划，一旦亚特兰蒂斯号出现紧急情况，奋进号及其4名机组成员可以在7天内做好发射准备。这种场景实属今生有缘难得一见。从航天飞机研制成功到其退役，这种场景仅仅出现过一次，可以想象这次任务有多难，危险系数有多大。在这次惊天大维修任务中，机上的7名宇航员通过5次太空行走，对哈勃太空望远镜进行了最后一次维护，为其更换了大量设备和辅助仪器，进行了脱胎换骨的维护更新。更新主要包含以新的第3代广域照相机取代第2代，安装新的宇宙起源频谱仪，取回该处的光学矫正系统，修复损坏的先进巡天照相机，修复损坏的太空望远镜影像摄谱仪，替换损坏的精细导星传感器，更换科学仪器指令和数据处理系统，更换全部的电池模组，更换所有6个陀螺仪和3组定位传感器，更换对接环，安装全新的绝热毯，补充制冷剂，提升轨道高度等等。全部修好之后，宇航员梅甘·麦克阿瑟用亚特兰蒂斯号航天飞机上的机械臂将哈勃放出货舱。这次维护不但全方位提升了哈勃望远镜的观测性能，而且使其服役期最少延长至2014年。2009年5月24日星期天早晨，亚特兰蒂斯号航天飞机安全降落在爱德华空军基地，成功地结束了这次惊天难度的维修任务。到2009年10月20日，除了近红外相机和多目标光谱仪外，哈勃的主力科学仪器都已经投入到紧张的科研工作中。随着詹姆斯·韦伯太空望远镜将发射升空，并逐步接替哈勃的工作。然而，哈勃在可见光信道，尤其是紫外线信道的观测能力是无可替代的。时至今日，虽说哈勃空间望远镜大毛病小毛病不断，不是进入安全模式，就是丢失观测数据，但它仍然是人类观测宇宙最重要的眼睛。它的继任者，著名的歌王詹姆斯·韦伯太空望远镜，大概率能在今年12月22日升空。可这还没有完，韦伯能否顺利到达 L2 点，安全打开所有设备还是一个未知数。但愿他能成功，不负所望，真正成为哈勃的继任者。